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游米软件官方频道，我是客服阿菲娜。今天来看一下这个游米 TG 营销助理，这个是我们 3.0 的版本啊。我们做了一个全新的更改，就是版面设计全部都更改了一遍。我们登录看一下这个界面。好，登录上去，首先就是这个账号管理，然后上面是基础设置，然后是一些采集功能、账号功能、群组功能、消息功能，还有机器人功能。我们首先要做的就是这个基础配置。我们先选择一下这个开发者的选项，可以官方的，也可以本地。然后这个是频繁时间的设置。设完之后就点击确认，然后就来到这个分组管理，我们可以新建一些分组，就是我们的账号分组，还有一些代理词的分组。像我这里建了2个分组，然后就是上传这个代理词，也是对应的，选择这个分组，然后选择你代理词的国家。然后选择35，然后添加这个列表进去就好了。我这里已经提前上传了一些美国的 IP， 然后就是上传这个账号，就点击这个上传，然后选择这个文件夹上传或者多个 session 上传，然后这里就是重复的选项，就是如果这些号你已经重复上传过的话，你可以这里选择这个它的操作。我们先选择一下这个账号。我这里准备了一些账号，我们把它全部选择上来，然后点击确定。这里上传好之后，我们先把它分配一下这个代理词，点击这里批量分配代理词。然后这里我们先把这个代理词测一下这个速度。这里等待它一下就好了。然后测速之后，就是我们选择这些状态是正常的这些上传就好了。然后勾选之后点确定。这里有这个代理词之后，我们就可以去检测这个账号了。点击这里先勾选你要检测的这些号，然后这里选择这个一键检测账号。上面还有这个修改分组或者修改账号信息的，就是你这些头像、用户名、简介、昵称，还有这个2级密码，这个是否隐藏，这些都可以去修改一下。然后我们先检测一下账号是否存活。点完之后，我们这里就是缩细一下就好了，看一下。这里缩细之后就可以看到我这些账号都是正常了。如果是已经失效的话，这里会显示失效。然后我们检测完之后就可以去做其他的操作了，就是你需要什么操作，你就直接点击这里就好了。比如说这个拉人草群或者消息什么的就是我们登录这个软件，首先要做的就是这个基础设置，我们先要把这些东西设置好。譬如说这个开发者选项我们这里会有一个账号的信息，我们能看到这个 API ID， 就是这一栏。如果你上传的号是没有 JSON 的话，这一栏是没有资料的然后在我们使用账号的时候就不读取不了这一个的数据，然后我们就会软件从你这里选择的这个开发者里面分配一个设备给你的账号去登录，所以这里我们是需要配置好的。然后另外就是这个代理词，这里也是我们一定要上传上去把每个账号都分配有这个代理词然后我们使用的时候就是可以一个账号一个 IP， 这样就不会导致这个同一个 IP 登录多个账号，这样
对账号的耐用度就是可以做到很好的提升。我今天的视频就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一个账号管理，还有这个基础配置的怎么去弄然后我们后面的视频也会给大家介绍这些对应的每一个功能怎么去操作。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吧，谢谢大家的观看，拜拜。